把这个鸡蛋给它打散一下。春天就是春暖花开的季节，然后也是心跟着飞了的季节。我们家小宝天天闹着要去看樱花、看油菜花。我今天给他们做一个寿司，等下带他们出去玩。先来煎个鸡蛋，里面煎好了，稍微给它翻一下，这边给它煎一下，煎好了就给它盛出来。再来剪一个这个鸡排，也稍微给它煎一煎，放进来。这个大概煎个3、5分钟就好，两面给它煎到这种金黄色的。就差不多了，这个鸡排吃起来就特别的嫩。午餐肉稍微给它这样煎一下，吃起来更香。胡萝卜给它稍微炒一下，来一点点的盐，这个就稍微的给它炒一下，炒这种断生就差不多了。直接给它倒出来，把煎好的食材都给它切配出来。午餐肉跟鸡排都给它切一下，先给它放着。再来把这个黄瓜给它切一下，然后这个上面的这个瓤子不要，就直接给它去掉，吃起来会更脆一些。这个1大根可以再给它分一下，跟它分小一点。切好了就给它装起来，这个先备着哈。我今天准备来做3个口味的，来一罐这个金枪鱼，直接全部给它，再来放点这个沙拉酱，让它有点粘连性，再来一点点这个玉米粒，放里面它就甜甜的，稍微的再给它拌一拌，好，这个就好了。这是我提前蒸了点米饭哈，稍微给它来一点点的盐，来一点米醋。其实你有没有这个的话也无所谓，你不放也可以，就光米饭也可以，但这样子的话，它的口感会更好一点。放进去之后就稍微给它拌一拌，这样就可以直接做了。放一个这个竹签，上面搞一个保鲜膜，再来拿一包这个海苔。这个海苔就春天包寿司特别方便，这个拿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因为它比较脆，就很容易给它拿破。摆的时候的话，用这个粗糙的一面这样放下来。那这个竖条纹的话是这样子的，再捏一下，把这个饭团，然后给它这样压一下，然后可以这样子往上推，给它推均匀。好，现在这样就差不多了。鸡蛋皮先给它摆上来，再2根黄瓜，再来点这个金枪鱼，再来点这个胡萝卜，然后卷的时候就是这样子哈，这个给它压紧，这个就可以这样一点点的移，移完的话这样子稍微给它压一下，然后再给它移，好，再给它拖过来，这个打开就是这样子的，这个看着也很紧实，这个就直接给它切一下。如果你觉得不好切的话，刀上面可以沾点水，这个切起来就是这样子的，就真的好看又好吃，真的春天就是吃这个的，真的好吃。我把第一个吃，因为第一个那个头包的有点冒出来了，就是那种春天的味道。把这个放起来。现在准备做第2个，这是一样的，把这个海苔给它放上来，米饭给它铺上来，上面给它盖个保鲜膜，然后再给它翻过来。这个还是同样的方法，给它来点这个鸡蛋皮，再来2根这个黄瓜，再来点胡萝卜，再来点这个午餐肉，同样的方法给它包起来，给它按压一下，再给它这样卷一下，这样差不多就好了。看，包起来了。上面可以来一点这个沙拉酱，这个每个地方都要给它刷到，这个就直接给它撒点肉松上面。反正这个就全部给它抹上就行了，给它切出来。这个五颜六色真的很有食欲。这个就是肉松拌，真的像这种的话，真的就没有小朋友坏。还有一个等一下做，我先把这个银耳给它焖上，因为我妈他们在医院里面嘛，然后说等下中午回来想吃，我就给他们泡一点，然后我自己也泡一杯，等下就直接给它带走。这个我们1个人吃的话，你就用它自带的那个勺子挖3勺；2个人吃的话，你就挖6勺，就是满满1杯。这个还可以来点桂圆干，来一点这个红枣片。如果家里面有老人的话，你就不要放糖了；如果自己吃的话，还可以加点糖。这个2个人吃的话，你就加满满的1杯开水；如果1个人吃，你就加半杯就行了。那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把它拿盖子把它盖上，这个一样给它盖上，这样就可以泡着了。现在的话天气热了，你都可以把它当成那个小甜品吃，然后带到公司里面去吃，爬山运动都是可以那个它的。然后我这个月的话就是有一个专场的活动，然后我是去那边溯源，然后姐妹们都可以点一下预约，就是说你们家里面吃完了，或者想给家里面的爸爸妈妈买呀，或者孩子买呀，然后你都可以那天去买，那天买就比较划算。好，这个就给它焖着继续做，这个同样的方法，然后再来做一个鸡排的。真的，我边包边吃，我都感觉我吃饱了。这个上面就直接来点这个黑芝麻，可以增香，上面盖个保鲜膜，再给它翻过来。所以就直接再把蛋皮给它放上，再放点这个黄瓜，还是放这个胡萝卜。反正胡萝卜这个东西孩子吃多一点挺好的，然后它这个颜色也比较好看。最后再放在鸡排，这样就好了。好丰富啊！这个还是一样的，同样的方法给它包起来。这样就差不多了，这样一个就好了。你们芝麻可以放少一点，我感觉我这个芝麻太多了。这个我就已经做好了哈，3种口味。你看，平时的话做什么都不方便带出去，但这个的话你就可以带出去，玩的时候、饿的时候就可以吃。这个泡好了就给它打开，一般你泡40分钟就够了哈。如果你想吃那种更浓稠一点的话，就可以泡得更久一点。这个就直接给它倒出来，再倒1碗，这个就差不多可以这样子泡个2碗。你看，就这种胶质满满的。好多姐妹说，小雪你这个营养真的好方便呀！现在真的就是你用这个焖烧杯的话，它40分钟就可以出胶了，而且你什么都不用管它，直接倒开水就可以了。像以前我们要去泡，然后的话要去炖几个小时都不出胶，就很麻烦。但银耳的话，我真的觉得它就是又方便又好吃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女生，如果你刚好夏天要穿小裙裙的，在乎自己的身材管理的话，其实也可以吃它，因为它热量特别低，就是那种好吃没负担。还有老人的话，他也比较注重健康嘛，你都可以跟他拍银耳，小孩吃银耳也很好的，小孩当个早餐的话也很好。可以刚好可以切点狗狗啊，这个，狗啊，这个和起来。
然后等一下就带他出去玩了。这个给他放起来。现在这个天气出去玩，真的空气都是新鲜的哈，唯独就是太阳太大了一点。油菜也会好多呀。这里好多油菜花呀。不进300不由天，我命由我不由天。哎呀，这个还吃完还有。好吃吧？好吃。好，给我也吃一个。好了，我也。